死跟安宁疗护的差别哦，这个可以说是一个非常 classic 一个经典的伦理的思辨。安乐死的目的是让病人就是走掉，就是死掉。可是安宁疗护的目的是让我们病人能够身心就是平安，然后没有痛苦。所以它的目的是在解除病人或家属的这样的一个痛苦。大家好，欢迎收看《生活面面观》，健康爱台湾，我是主持人黄慧茹。世间有四季变化，人间有生老病死，死亡是生命的一部分。但随着医疗的进步，寿命的延长，许多人现在常受地狱的恐惧，害怕在插满管线下没有尊严的活着。大家都不想受苦，但如何在人生的最后一里路好好走？今天我们特别邀请到卫福部部长邱泰源邱部长，以及台湾安宁缓和医学会理事长台大家医科陈绍仪主任分享他们的经验。在我们今天深入讨论之前，我们也做了街头的访问，我们先看看民众的声音。安宁缓和不知道，不知道，完全不知道，不知道，知道，没有希望痊愈的一个重大疾病，但是我可以透过这个缓和，让我后续的生活品质可以得到一个有效的提升，还是让那个快要过世的人得到更好的最后的照顾，这样子。不知道，没听过。这个就真的完全不知道了。不知道，不太确定，不知道，真没有听过。维生就是只是最低程度的维系我的生命而已，但是对我的品质可能没有那么大的帮助。安宁照护不代表就完全放生你，不是，就是让患者比较舒服。那当然不是啊，不是它是一个比较缓和的治疗行为，因为还是还在照顾他，所以也不算放弃治疗。应该不是吧？应该是想要让临终之前走得更快乐。不是，应该是说让人可以平静的离开吧。不等于放弃治疗，而是用舒缓或者是比较人道的方式来去做后面的医疗行为。不知道，不知道，不知道，知道啊，我知道，是不是病人有自己可以决定接下来的下一步？这个知道。我有意识决定我不管是器官捐赠之类的，病人有权利自己决定要不要放弃治疗之类的，长辈自己的意愿。比较是安稳的状况下，可以再做最后的一段旅程，这样。我觉得是病患的意愿，他想要怎么样去维系他剩下的生活品质，这个是我最在意的地方。最后的那一段日子，就是要怎么陪他吧。我会在意他的心理状态，是不是真的能够在临终之前，就是能够过得比较愉悦一点点。透过街访，我们就发现民众事实上对于这些名词，安宁疗护啊、维生医疗啊、病人自主权利法，多数都说他们不太清楚或是不知道。然后我们如果看到他们的行为，实际的数据来看的话，我们安宁照护住记的人数已经累计达101万，所以约占成年人口数的5.1%。那如果我们再看另外一个数据是预立医疗决定，就是在病主法叫做预立医疗决定，然后目前刚好超过9万人，那比例大概是4.4%。所以事实上这个数据就是告诉我们，事实上还不到成年人口的1%。所以一开始就要想请两位就街访的内容，还有我们这些调查的数据做一些简单的回应。所以是不是请部长先？好，我想我们看到这样的一个数据，我们会深深的体认到安宁缓和医疗的推广的确需要更大的努力。那在安宁缓和医疗条例的一个通过以后，其实安宁缓和医疗界非常用力的跟社会沟通，也一直在民众的宣导。那也感谢那个时候政府其实也付出了很大的资源来帮忙推展安宁缓和医疗的概念，以及签署相关的意愿书。所以但看起来比例还是需要再努力。那在自主权法案通过以后，我们也在 AD 方面那个预立医疗指示这个部分，那也
觉得它应该更，因为它的范围会对适用的病人会比较更宽广哦。那也是能够所有的民众都可以能经过咨商了解以后来签署，那这个也很努力哈。但是这样的一个数据出来，我觉得我们未来政府一定要提供更多的资源来跟相关的专业团体或者是相关的非政府组织有一个团体来共同再继续来推展。主任呢，对于街访的内容还有这些调查数据有什么看法？是的，这2个数据呢，在我看来呢，都是非常非常的低，也就是说，我们还有很大的一个进步空间。那这2个数据的比较呢，因为安宁的助记它基本上呢是比较没有花费的。那如果呢是这个 AD 呢，就是预立医疗这个决定这样的助记呢，在目前在台湾。那我们是有这个希望病人能够来这个所谓的 ACP 门诊就是预立医疗照护咨询的门诊。另外呢，可能还要有相关的一些亲属或是朋友来陪同。所以在我们过去就是我们台大医院做的这个国科会的研究，我们就发现呢，会让病人比较却步的原因，可能就是在于说这个花费的问题。以及还有就是白天上班时间需要亲友这样的一个陪同。那还有就是很多病人会觉得这些事情好像是以后好像距我还非常的遥远所以像这样的一种这个不确定的感觉呢，也是会让人比较却步的一个原因所以呢根据我们过去做的这样的研究呢，有如上的一个这样的解释。那再请教部长，刚刚有提到。主任有提到说，花费还有亲友要陪同，所以他要请假等等的这些不确定的原因，在政策上可以有任何的推进吗？好，这个也是安宁缓和医疗界一直希望那个政府来协助的。那政府的协助这个部分，我们也开始在健保有给付那大概是一生有一次的机会的那这个部分，我也想跟全国的民众，可以来多了解，那安宁缓和医疗，的一个内容，以及如果要签 AD，那是什么条件、什么状况，以及健保给付的范围，那这个部分对象，那我相信可以协助病人会更有意愿。刚刚陈少宇教授讲的，在他研究里面的确。这个财务的负担的确是可能阻碍的之一，要3000块吧？那有的还甚至稍微再高一点所以我想这个部分我们政府很努力在提供资源来帮忙这个部分的推展。接下来要继续请教那个陈主任我们从街访还有调查都会发现，民众其实是越来越认同。末期临终时不需要不必要的急救，但是我们看到安宁助记或是预立医疗决定这2个签署的比例，就您的看法是非常的低。那造成中间的差距的原因是什么？但重点是我们又要如何突破？基本上呢，我们看到这2个就是不管是安宁的助记所谓的这个 DNR。或者呢，就是我们的 AD 这样的一个签署，那就整个成人的人口来讲都是非常非常的低，尤其是 AD 呢，我今天为了来这里，我刚刚查了一下卫福部的网站，目前台湾也签了 AD 这样的一个人口，只有刚刚超过9万名，这个是可能连我们成人人口的1%都不到。非常非常低。那但是我们也很感谢就是政府其实今年我们的这个健保署呢有这个很新的这样的一个补助的计划，所以基本上呢下列的几种人呢，比如说你已经是确定是末期的病患或者是已经在做这个居家照护的病患或者是早期失智的病患等等，都可以一生来补助一次这样的免费补助这样的一个所谓的 AD 的这样的签署。那非常感谢这个政府的这样的一个德政，我们也很期待就是日后可以看到这个数据呢快速的上升。其实我们看今年的一个状况，今年现在才11月，但是我们已经看到今年呢
AD 的签署就超过2万多名，所以表示我们政府的努力呢，其实已经有看到一些的效果。对，我也事实上看到非常多医疗院所用比较创新的方法，是例如说团体呀、各种方面来希望大家多多签署哦。那接下来还是想继续请教主任哦，安宁缓和医疗跟安乐死有什么不一样？为什么台湾会有这么大的呼声会去赞成安乐死？好的，安乐死跟安宁疗护的差别哦，这个可以说是一个非常 classic 一个经典的伦理的思辨。这个在我们部长很多年前他从东京呢，就是这个荣誉归国拿到学位的时候呢，他就是我们就面临这样的一个思辨。不过那时候部长呢，就是不断的提醒我们，基本上呢，安宁疗护跟安乐死是2个完全不一样的思维。那我们就从一个手段跟目的来看，是完全不一样。怎么说呢？安乐死的目的是让病人就是走掉，就是死掉。可是安宁疗护的目的是让我们病人能够身心就是平安，然后没有痛苦。所以它的目的是在解除病人或家属的这样的一个痛苦。那另外呢，就一个手段来讲，也是完全不一样。安乐死的手段呢，是透过一些镇定剂一些肌肉松弛的这样的一个药物的注射让病人达到死亡这样的一个状况。那但是安宁疗护呢，我们是透过药物、非药物还有团体这样的多专科团队的努力，让病人跟家属得到一个身心灵的一个舒缓和症状的缓解。所以不论就是手段或目的，是完全不一样的2种一个思维。所以这个 WHO 世界卫生组织在很多年前就非常清楚的告诉大家，那一个安宁疗护做得好的国家，安乐死的声音应该要小其实可是我们看台湾这么多年来的努力，其实我们的安宁疗护的水准已经得到世界的肯定。在2次大型的评比，比如说第1次的这个 Economist Intelligence 就是权威的经济学人杂志，就把台湾的安宁疗护就是评为亚洲第1然后世界第6。那过了几年呢，这个新加坡大学的再次的世界评比，台湾呢还是亚洲第1，但是我们在死亡品质这样的一个评比，不但没有往后，反而又再次往前，是世界第3名，仅次于英国这样的，以及这个爱尔兰。所以基本上呢，在死亡品质这一块，我们呢虽然获得世界的肯定，但是还是有很多细节的一些地方还是可以来努力的。所以你刚刚回复这个安宁疗护跟安乐死，我们应该要把所有的精力跟努力花在怎么样去改善这个提升安宁疗护的品质，而不是一直纠结怎么样让病人赶快死。刚刚我们在录影之前也有跟主任有稍微提到，他就觉得其实安乐死这个翻译本身就已经有点，它其实不是这么安乐，对不对？是的，其实有一些翻译是值得商榷。像安乐死来自于英文或是应该说是更古典的拉丁文，叫做 euthanasia euthanasia， 的意思叫做优化但是其实那个时候的意义跟现在是截然不同的。那我们中文翻译成安乐死，表面上会让一般民众以为说这就是一个最舒服的一个解脱的方式，其实不然。你要等安乐死之前，你要做很多评估，你还要等很久的时间，所以它其实是一个身心灵很大的一个煎熬。那我们为什么不把这个时间努力在于提升病人的生活品质以及死亡品质？所谓的生活品质，就是让我们的病人活得像人，即使在最后的时间，病人呢知道他的病情，能够身心安顿，能够做好一些准备然后呢能够跟家人有很好的一个相处，
相聚等等。那另外呢，就是我们的病人呢，不光是有身体的症状然后后事的交代，还有很多心愿的完成，在最后的时间，他可以去完成他所想要做的事情，这样子没有遗憾的身心两相安，这才是我们追求的这样一个所谓的善终的境界。也在想要继续的请教主任哦，现在有一个呼声或是一个大家会谈论的叫做断食善终，为什么它会被大家接受或是谈论？那您对这有什么看法？好的，因为我是这个做科学的然后我算是就是医师科学家，那所以我们看任何事情呢，我比较想用科学的角度来看。那基本上断食跟善终两个之间是不相等的，我不知道为什么现在就是大家朗朗上口断食善终。断食对一个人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在过去我们跟台日韩、日本、韩国2000多位病人的研究，我们发现如果一个人完全不给他吃，尤其是不给他水分的话，他的身体会产生很多变化。比如说最简单的就是他的这个离子会有一些不平衡，离子不平衡会怎么样呢？我们的身体就会开始软弱，甚至会抽搐会很不舒服。那还有就是意识也会谵妄，也会非常的乱，会不舒服。还有当然就是那种身心灵的那种恐慌，他会觉得就是被 deprive， 就是被剥夺感这样子。那其实以人来讲是不舒服的一个状况，所以我不太了解，那这样子的情况怎么可以说是善终呢？对，所以这个我们以科学的角度来看这样的一个事情。那另外断食善终呢，除了以科学来讲对一个人是不舒服的，还有法律的层次，究竟谁可以决定这是我们可以确定这个断食是病人自己的意愿吗？尤其是在一个意识不是很清楚的病人，这到底是谁可以做这样一个决定？这也是我们目前在台湾的法律上还没有办法去 verify 去确定的一件事情。当然还有很多其他的要担心的事情，像伦理的考量，还有就是以医学上来讲，谁可以判定他可以来做这样的事情，在台湾目前都是一个模糊的地带。所以站在台湾安宁缓和医疗医学会的立场，我们更希望怎么样来做这件事呢？为什么不用亲喂？我们知道病人最后不能吃，但其实很多病人他其实还是有这个口腹之欲的一个想法，他不一定要吃很多，但是他 enjoy 的是那种感觉，是那种我还可以吃东西，我还有吞咽能力这样的感觉。所以我们为什么身为儿女的身为照顾者，你为什么不尝试就是让病人在意识清楚的时候，我们一点一点的借由这个喂的动作也跟他有一些沟通，我想这个才是病人需要的，而不是就是让他就是完全没有任何的intake 不管是食物或是这个水分的这个吸取。那在我们又回到我们之前做的台日韩的研究，我们的研究发现，在2000多位台湾、日本、韩国的末期病人，跟完全没有给他的水分来比，如果一天给1罐的点滴我们发现呢，病人的整个身心灵的一个这个舒适度是最好的。接下来在请教部长之前最后再请教主任，如果说要提升台湾整体的死亡品质，你觉得第一件要做的事是什么？好的，虽然我们前面讲到台湾的死亡品质呢，在这个医界还有政府的全力的这个支持下，以及健保这样的一个给付下呢，还有各学会、医学会、护理学会，还有很多基金会台湾从来没有任何一件事情是这么获得这个所有朝野的全部的支持然后呢，以及所有宗教界的一致的支持。尽管是有这样的一个欣欣向荣的状况，可是呢，
我们还是会觉得有一件就是民众要努力的事情，就是我们的教育。我们文化使然，我发现不是只有台湾，其实在所有华人地区所有的所谓的以前受孔孟思想这样的一个地区，那可以发现，因为我们做了这个亚洲6国的一个 ACP 预立医疗照护这样的一个比较，我们就发现在亚洲6国包括台湾日本、韩国、香港、印尼还有这个还有6个地方，那我们发现虽然都是在大部分孔孟的这个影响下，可是我们基本上呢民众这方面几乎都是避讳讨论死亡，因为一旦避讳的话，就没有后续的告知病情，也没有后续的后事安排，所以呢就会大大的影响到病人的善终。所以如果可以的话，应该是要从我们的基层教育开始就是最好越早越好，从小学开始或者就是中学开始，我们就是要有这种善终的教育，死亡的教育。好，接下来要请问部长其实部长在1995年就在台大创立了全台第一间公立医院的安宁病房，所以那时候主任也一起是您的大弟子，对不对？所以接近教也都快30年了，直到现在，就是刚刚部长讲，刚刚主任讲的，台湾在各个国际的评比安宁照护品质都是名列前茅。例如说，经济学人是亚洲第1，全球第6，杜克新加坡大学是全球第3。你这一路走来，你的感受是什么？好，我想首先也感谢我们各个医院从1990年开始那在相关基金会以及一些宗教团体的推动之下，安宁缓和医疗的理念进到台湾。那台大医院也是以一个国家级的医院、公立医院等于是第一个来设立安宁病房。当时真的要感谢院内的长官因为那个时候的气氛，就想或者医学教育其实只会叫医学生一直救病人，一直救病人。当有一天病人没办法救的时候，也没教你要怎么照顾他，怎么把他的生活品质照顾好。所以我刚开始设立的时候，比较面临大的困难。从医疗界来讲，他们都会说怎么治这些病人都会死掉，没有成就感，就叫做 medical failure，就是医疗失败。所以其实当时要在台大医院设立，不是那么简单的事情。那个一旦设立以后，而且我们的成效真的也不错，所以开始有些各医院的负责的高层就会来参观，他们发现这样的一个病房来帮忙这些末期病人非常的有意义，而且有重要，所以开始不管是台北荣总各个医院就开始还有当然像慈济医院就开始来设立，而且都用了很大的力量了所以那加上政策那个时候也的确蛮支持的所以我们也有通过安宁缓和医疗条例，所以以这样的一个努力，加上健保也一直慢慢的给付，甚至我们推展了安宁共同照顾有些病人可能不方便到安宁病房来，或者是安宁病房比较拥挤的时候他也在原来的地方，我们都希望早一点让病人能够得到安宁的照顾嘛，不是到最后才到安宁病房来得到安宁照顾，那他享用到安宁照顾的时间就比较短那生活品质的提升就会比较困难。那我们可能在比较早期其实安宁的理念，在你健康的人就应该要都拥有这种理念，而不是生重病以后所以社会的一个推广是非常重要的。如果大家早一点能够去了解安宁缓和医疗它的内容，它的真正的用意那你就会觉得这个对每一个人将来都很重要那人生也无常了那生病以后更是需要给他最好的一个
照护部，我们也希望把它治愈，但是无论再怎么样科技怎么样努力，还是有一部分的病人会走向末期，那这个末期绝对不是医疗的失败，而是疾病的自然的演变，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大家要用平常心一样的来治疗它，来关心它。治疗什么呢？治疗它的症状，它生理上就会有疼痛，甚至呼吸困难各方面的一些症状，那这个都需要专业团体来跟他治疗。那心理上当然一定会面对很大的冲击，那心理的支持，甚至他面对未来生命的一个死亡的一个压力在那里的时候，生命意义的讨论，生死的教育，其实更是重要。这也就是所谓的灵性照顾。所以在末期照顾怎么样提供一个身心灵的照顾，其实是安宁缓和医疗很重视团队，团队成员都很重要，就是为了让病人跟家属得到一个身心灵以及家庭的整个照顾，那才能够生死两相安。所以我想，如果能够早期社会就来多谈安宁缓和医疗，然后政府应该要再大力的推展。那刚刚陈主任也提到，其实从学校的教育，社会的继续教育的场合也能够多推动的话，我想我们所有社会大众能够多了解的话，对所有的将来会成为病人，成为重症病的人，而且是每一个人都会有这个机会，可以早一点让他们得到更好的一个品质的一个照顾。我想这个也是我们在政府单位不可避免的一个重责大任。刚刚部长已经提到了，现在有安宁共同照护，其实我们现在还有居家安宁哦。这些新的政策事实上在回应民众哪些需求？安宁共同照护其实是非常重要。我们推展安宁病房以后，发现说还是有很多需要的病人在各个病房。那可能有更多，也不一定是癌症的我的末期病人，也可能需要虽然他在分布在各个病房里面，但是他是需要安宁缓和医疗的一个专业跟照顾的精神来提供给他，所以开始就很快的就推展的安宁共同照顾。所以我们安宁共同照顾其实到现在推展的其实是蛮成功的。当然像我们陈主任在刚开始推展安宁病房那个时候，因为他是最坚强的年轻生力军嘛，所以他就要肩负比较大的责任，所以常常必须，尤其在病房开了又可能1年以后，我们就开始推展共同照顾这件事情，那就是必须要到有时候照会啦，有时候去那边照顾啦，那其实面对家属的质疑，甚至病人的质疑，他面对的这种压力，给医护人员也去看他的安宁团队，其实也是很大的压力啦。但是我们陈主任还是用他的耐心、爱心来跟病人跟家属解释，那也让有时候你在跟这病人跟家属解释的时候，结果竟然是隔壁床的病人说：“那我要这种照顾的。”他反正听了以后说：“那我要这个照顾。”所以我想，如果能安宁缓和医疗的共同照顾，让很多病人虽然不一定有办法到，或者是不是很想到安宁病房来，也可以得到一定的症状的控制、心理的支持，也无形中也提升了很多他在走末期这条路的一个品质。那后来又发现说，很多病人都很想回家度过他最后的一段时间，我们怎么样去完成心愿？这其实也是我们政府在建构一个医疗体系非常重要的事情。我们建构一个医疗体系，一定要符合民众的需求。假设民众到最后的时候，希望能够多一点时间在家里待着，可是他家里待着，他会觉得他没有医疗啊，家属也不会有照顾啊，他知道好吧，那我就在医院度过余生。这是不合乎伦理的医疗体系，所以我们就非常积极的在推动安宁居家疗护，安宁居家疗护，希望用团队把病人只要他是稳定，
就让他回家。那他再回家的时候，我们尽量在家里给他做最好的照顾。那大家都知道，金窝银窝不比家里的果窝好。他在家里还是可以去看看他的菜园啊，看看他的狗啊，所以真的是身心会得到。假设在我们的团队给他照顾的话，他其实身心灵都会得到最好的安适。所以安宁居家照顾也是非常重要，但是它的难度又更高。因为必须要有专业的团体又到家里，在可能没有那么多医疗后面的后盾的情况之下，要去做好治疗。那这样有一个好处，他就不用有什么任何状况就冲急诊。那冲到急诊就可能会被插管。插了管以后才发现，病人有说不要插管呢。所以如果让病人回家没有一个安宁居家的话，照顾守着他的话，大概其实是在处理上会很困难。所以安宁居家的不但对病人好，对医疗资源的应用也完成了病人的心愿，所以它是在医疗体系里面是非常重要的一环。接下来还要再请教部长哦。虽然台湾安宁在各项评比拿下不错的成绩，那如果我们要再往善终之国迈进的话，你觉得还有哪些部分要做？好，我想所有的相关的政策都必须要再去落实。然后在医疗这方面，应该在安宁缓和医疗的教育要变成他必修的，都是很重要的一个课程。那也要有让他到病房去实习。以前的教育不会让你去靠近末期病人，学生不太有这种机会。现在如果在安宁病房的教育，是可以坐在病人的旁边，握着他的手，谈谈他的辛苦，谈谈他的心念，学生就可以学到这样子。他长大以后，他学成行医的时候，他会看到末期病人，他就敢照顾。所以这种基础教育是非常重要。当然，在社会方面，我们也希望多一点课程，从中小学相关的课程也能够有这样的一个，还有课程，然后也包括社会教育。我相信，虽然我们的从各种评比里面，那是一种考试，然后是相当的好，在世界上排第3。可是我们关心的是民众是不是有实际上得到，尤其是末期的病人，每一个末期的病人都会得到很好的身心灵照顾。这才是我们未来要努力的地方。其实善终或是安宁真的是一个非常切身的议题，是每个家庭每个人都会遇到。所以我们接下来要请教2位哦，善终是不能靠运气，是需要准备的。2位会建议如何准备？好的，其实呢，我们应该要有这样的观念哦，就是应该要预立自己的善终。对，其实这个是真的是可以透过做一点巧思然后来思考这个问题。所以什么时候可以思考这个问题？比如说我们漫长的生命途中会碰到一些状况，比如说家人有严重的疾病，或是自己被诊断有一些严重的疾病，其实这时候就是最好的时机，你就可以开始来思量，万一以后如果怎么样，我希望是什么样的方式来跟这个世界道别。那目前我们台湾有2种这个法令上就是可以做的事情，一个就是所谓的 DNR 的签署就是安宁的注记。不过呢，这个 DNR 签署虽然是免费的，可是它毕竟它的范围比较少，而且它就是最主要是就是只有最后不急救不插管用在这个最后的这样的一个状况。我们可以考虑另外一个更为周全的就是我们呢这个之前的通过的病人自主权利法，在病主法里面它讨论的是更加的这个周全。除了我们这个不急救不再做这些医疗之外这些可能效果不是很好的医疗之外，它讨论的范畴更广，包括如果在最后一段时间，那我们要不要再帮你用各种方式来喂食，用鼻胃管还是说要再帮你做一个这个胃造口的这样的一个喂食，或是用点滴。那这些呢，尤其是在华人的文化里面是非常重要的一环，所以呢，我们可以提早来思考这些事情。那尤其是我们所谓的这个 ACP-AD 这些的想法，其实都是希望我们人在意识清楚的时候，由我自己来决定
好我的这个未来。所以呢，在这里呢，就是呼吁各位民众，如果您开始有面临一些生命的挑战的时候，可以来认真的思考。谢谢。部长，我想刚刚提到的不管是签署这个义利医嘱或者是能够签署安宁缓和医疗的 DNR 等等的这些，其实都是对病人自己或者对他的家人都很重要，因为让家人在最后的时候不会猜不出自己的病人的一个心愿，那会造成很大的困扰。所以我们常常在讲，你去签署这些 DNR 或 AD 是一种爱的表现，爱你家人的表现，也是爱这个社会的表现。所以我想在这个部分也鼓励民众来多了解。好，我们今天非常谢谢部长跟陈主任的分享，让我们深入了解了安宁照护的真谛，思考生命，面对死亡不能等到最后一刻才做。感谢大家收看《生活面面观》，健康爱台湾，和我们一起推动健康台湾。